诡异音乐教室。小峰晚上在补习班练钢琴，隔壁教室传来优美的小提琴声。现在不是没人吗？他推开门，看见一位女孩在演奏。可以合奏吗？女孩问。音乐响起时，小峰发现女孩的影子逐渐扭曲，琴声变得诡异，其他乐器也自己响起。女孩说：“这是我死前最后一首曲子，现在你也要永远留下来演奏。”